现在我们的飞机要起飞了，然后我还可以看到我们速度灯渐渐暗下来，所以呀，现在起飞了。白白的你们也看不到我了。Oh my god！ 哇，跑道很长一下呢。是，看到跑道，有点紫光。这样快呀！突然间一下子就起飞。Let's go！ 350，人生中第一次坐，现在350要起飞了。Let's go！ 哇，有雨水哦。抬起来了。Oh my god！ 现在的速度是310多，速度很快一下哦。看到吗？那边是翅膀，所以就挡住了。后面看到吗？亚比士。哇，然后这就是梅卡麦加。现在速度是303，确实很快一些。拜拜列亚